各大平台纷纷官宣中秋晚会嘉宾名单。湖南卫视、芒果台缺少了全能艺人王一博。最初网曝东方卫视、番茄台会邀请肖战演唱一首温暖的歌曲，粉丝们都在猜测是满足，但这一次依然没能如观众所愿。然而歌手周深疑似性参加了三个平台，河南卫视、东方卫视、中央广播电视总台的中秋晚会。网友们感慨道，周深中秋晚会太难了。果然只要是金子，其光泽终究会被发现。王一博缺席芒果台中秋晚会的确在许多人意料之外。作为唱跳俱佳、有实力又有颜值的正能量偶像艺人，往年的每次大型晚会一博都会参与其中，甚至还身兼数职。如果没能参加芒果台，想必央视台也会极力争取的。有网友爆出，王一博与关晓彤曾参与央视平台中秋晚会少数民族的演出彩排，但是央视官宣的时候却并没有王一博的名字，着实让人意外。肖战与东方卫视的渊源颇深，网曝肖战的名词曾出现在东方卫视中秋晚会的邀请名单上，但事实却让粉丝们格外失望。实力歌手肖战在《经典咏流传》奉献过竹石，在《我们的歌》中与那英合作了许多精彩舞台，近期也在杭州亚运会倒计时一周年晚会中演唱《我们终将奔赴美好未来》。实力歌手的称号可谓实至名归，甚至还被称为东方卫视的宠儿。肖战与王一博自身的实力是毋庸置疑的，但相信粉丝们也同样尊重各大平台的规则。对于实力演员歌手来说，失去一个舞台的表演机会并没有什么，顶流是不需要用流量来证明自己的，只希望肖战王一博能够在作品上继续丰富自己，为观众带来不一样的角色，毕竟作品才是演员最重要的部分。那英，对不起周深，我喜欢李维。幸运的是，周深在中国好声音被那英淘汰后迅速找回到了自己的状态，并且凭借空灵般的声音以及幽默诙谐的性格，迅速成为了被各大平台争抢的对象。周深在回答央视采访时丝毫没有拘谨，反而礼貌有加，深情并茂的与主持人有来有往，甚至还化成为了美食主播。小小的脑袋有大大是聪明，有实力又谦虚好学，每天都元气满满的周深谁不爱呢？很明显的是，今年中秋晚会嘉宾相比往年缺少了流量的注入，也就是大家所说的爱豆的舞台，而增加了许多实力歌手的倾情献唱。有网友认为，传统佳节看一些传统的文化节目很正常，流量的多少无所谓，真正优质的偶像艺人是不会因为缺少一个舞台就会被时代淘汰甚至是陨落的。也有网友认为，对内娱太无语了，本来爱豆就没有什么歌唱舞台，而这一次的晚会明明就是属于爱豆的舞台，为什么不让爱豆上呢？演员能够上舞台唱跳，收获鲜花和掌声，而唱跳的爱豆不但失去了舞台，连演戏都会被别人吹毛求疵，打压流量又想要流量。精彩舞台的呈现是多元化的，大可不必矫枉过正。其实广电总局的清朗行动的初衷是希望偶像艺人能够专注自身的实力以及提升自己的道德修养，而不是不给艺人提供机会。纵观这次中秋晚会的阵容，每一位嘉宾都是在娱乐圈摸爬滚打多年，凭借积攒下来的实力与人气才有了今天的舞台表演。比如任贤齐、谢霆锋、李荣浩、周深等等，难道刚刚出道几年的偶像就可以轻而易举与前辈们相竞争了吗？因此希望每一个偶像艺人能够静下心来，一步一个脚印，脚踏实地的积累，未来是属于你们的。其实这并不是流量与实力的相互碰撞，